美股不是华尔街专利，大家好，我是美头君，你们的美股探路者。下半年投资美股，你必须要了解什么？有人说是半导体，这是市场当前最火热的明星；有人说是 AI 应用，这或许是下一个暴富机会；有人说是美联储加息，这是当前市场最大的风险；还有人说是中期选举，有川普在，不可能不给你整出点大动静；有人说今年美股下半年必有大跌，还有人说年底前必有大涨。那究竟下半年的美股会如何发展呢？美头君投资美股也10多年了，做财经博主也有6年多的时间。现在的美股市场可以说是我见过散户最纠结、讨论最激烈、分化也最严重的情况，没有之一。市场上充斥着狂热，但同时也充斥着焦虑和紧张。而我认为，越是在这种时候，越需要我们投资者冷静下来，踏踏实实的查资料、拉数据，好好研究一下市场。正好2026年已经过半，按照惯例也到了该给咱各位看官做下半年美股前瞻的时候了。所以本期视频，美头君就给大家带来最全面的美股市场解析。我们来排除噪音，真正看懂美股最关键的变化。下半年哪里有机会，哪里是风险，包括最为关键的 AI 该如何投资，相信看完本期视频你就一目了然了。最近新任美联储主席沃尔什的上台给了市场一记重击。与前任主席鲍威尔不同的是，沃什的态度极其鹰派，并且似乎并不愿意频繁地和市场进行沟通，这就导致加息的担忧甚嚣尘上。现在 CME 上市场普遍预计今年至少要加1到2次息，而这俨然已经成为了当前市场最大的风险，没有之一。要知道，历史上几乎每一次加息，美股都要经历一波大幅的回调。那这次是否我们也会经历同样的风险呢？要想回答这个问题，咱们得先搞明白美联储它为什么要加息。答案也很明确，就是通胀。在刚刚过去的美联储会议上，官员们给出的年底核心 PCE 预测为 3.2%。什么概念呢？上半年这个数据是 3.1%， 这可是在战争和油价飙升的一个背景下。也就是说，现在战争已经基本过去，油价已经开始下跌。而美联储却预期未来的通胀不仅不会回落，反而会进一步的上升，那问题可就严重了。可事实真会是如此吗？我们得拿数据说话。上半年通胀之所以抬头，最大的威胁就是油价。而现在美联储担忧通胀，最核心的因素也是油价的上涨带来的传导效应会持续作用在物价上。那么最为关键的就是咱得把油价给分析清楚。下图是 WTI 原油期货价格，可以看到现在油价已经从战争时期的峰值110美元一路下跌到了现在的68美元，近乎砍半。而往后看，油价似乎还有进一步下跌的空间。这张图是我挖到的彭博统计的海峡船只数量。你会发现，尽管已经宣布通航，但是现在离开海峡的船只数量只有正常时期的20%到40%。也就是说，未来海峡还有进一步增量的空间，石油供给还会进一步上升。而更重要的是，过去几个月的石油短缺，使得美国的石油出口已经从去年同期的每日300万桶疯狂增加至了现在的每日800万桶。同时，随着委内瑞拉的开放供给、伊朗的制裁放松、阿联酋的退出 OPEC， 市场上可能还会出现更多的石油供给。所以你看，海峡里攒着老多油没运出来，海峡外面最近又增产了很多油，因此供给端的旺盛就很可能会继续打压当前的油价。而且别忘了，今年上半年油价这么高，那到了明年上半年，基数效应的体现天然就会拉低通胀。我想很快市场就会意识到，油价不仅不再是通胀威胁，反而可能成为一个输入性的通缩来源。那么年底前加息的威胁也就并没有想象中那么高了。除了油价以外，通胀最重要的一个变量是核心服务通胀。这部分是最具粘性的，一旦要是抬头则很难控制，因此也是美联储最为关注的一部分。那这部分通胀究竟表现如何了呢？我们得分2部分来看。第一是工资。根据亚特兰大联储的工资追踪数据，过去这段时间工资的增速始终在下降，并且没有出现任何反弹的迹象。
从绝对值上看，目前增速约为 3.8%， 也是处于一个比较合理的水平。另外，从刚刚公布的非农就业数据上来看，薪资本月环比增长了 0.3%， 也处于一个非常合理的水平，至少工资上我们看不到任何通胀威胁。另一个影响核心服务通胀的重要因素是租金。最近 CPI 中的租金数据出现了小幅反弹，有人就担心租金的下行趋势会被打破。关于这个问题，我们可以从美国最大的线上房屋交易平台 Zillow 的数据中找到答案。Zillow 的数据一般被认为有12到18个月的前瞻性。从下图中我们可以看出，过去12个月 Zillow 的租金一直处在一个下滑的趋势当中，这也意味着 CPI 租金仍有持续下降的动能。多说一句，可能有看官会担心现在芯片价格的上涨，尤其是存储价格的上涨会影响到通胀。我特地去查了一下相关数据，这个影响其实相对较小，因为相关产品在日常支出中的占比其实并不高。根据高盛的估算，这轮芯片价格的上涨对于核心 CPI 的影响最多也就只有 0.1%。由于统计权重的不同，对于核心 PCE 的影响会稍微大一点，但也只有 0.35%。如果把时间拉长到1年，这部分的影响几乎可以忽略不计。分析到这儿，你就会发现，往后看6到12个月，服务通胀其实并没有太大的上行压力，而能源通胀则更是有足够的下行动能。只要不再出现新的地缘政治风险，通胀的威胁其实就是在不断下降的。有了这些数据和分析，我们再回到一开始美联储加息的讨论中去。既然加息就是因为通胀的威胁，而通胀实际上又并没有出现太大的问题，那为什么美联储还要坚持加息呢？所以说，我的看法是，当前市场对于加息的担忧明显过滤了。不管是通胀威胁还是加息威胁，其实都要比想象中更低。我认为最终今年大概率是不会加息，所以我也并不认为当前的加息担忧会真的触发美股的大跌。相反，因此而产生的波动，我认为更多是噪音，反而会带来好的买入机会。那有人说了，就你聪明吗？难道美联储的官员们看不到这些数据吗？为什么他们会预测年底的 PCE 会反弹呢？为什么点阵图上还会显示有加息2到3次呢？实话讲，我在调研的时候也一直在努力找支撑美联储通胀抬头的证据，可我费了老大劲，确实是找不到。不仅我找不到，各大投行们也都找不到。在各大投行的研报中，他们也表达了类似的不解。如果偏要给他们找理由，我看到有分析说，美联储官员在做出这些预测的时候，美伊战争还没有彻底结束，所以对于油价给出了相对悲观的预测。确实是存在这种可能，而我个人认为，这更可能是新任美联储班底表达的一次坚定抗通胀的决心。只有足够的鹰派，才能让民众意识到，新任美联储主席他不是总统的傀儡，也不是华尔街的傀儡，而是坚定地站在民众这一边，维持价格的稳定。作为投资者，我们其实没有必要去臆测短期美联储的态度。美联储明天是放鸽还是放鹰，我们没办法判断。我们能判断的就是市场背后那根最根本的逻辑，也就是通胀究竟会如何发展。只要通胀还在持续下滑，那么即便就是退1万步讲，就真的是加息了，那也不过是加速这个通胀下滑的过程，而不是抑制经济的过热。这和历史上历次加息的逻辑都是不同的。因此我也不认为这会对于市场造成太大的威胁。今年11月份，中期选举就要落地了。从历史经验上看，每到中期选举年，市场的波动都不会小。说实在的，过去这段时间，中期选举几乎没有对市场产生任何影响，但往后看，它的影响很可能会马上开始体现。下图统计了中期选举年和非中期选举年美股每月的波动率表现，可以看到蓝色的中期选举年的表现，从6月到10月的这段区间，波动率会大幅高于往年。而从收益表现上看，情况则会更糟一些，尤其是6月到9月这段时间，中期选举年的收益率要远低于往年。我们虽然说不能完全依据历史经验做决策，但是历史经验也确实有它的道理。因为两党往往会在选举前的几个月密集的推行新政，或者说出来发言拉票，这些通常都会给市场带来不确定性。而且别忘了，咱们这次可是还有川普在，有他在，波动注定就少不了。会不会哪天他又开始搞贸易战呢？或者说会不会又开始在芯片和 AI 领域开始放大招呢？我们不得而知，
但这些政策上的不确定性是投资者接下来在短期内必须要留意的。不过，尽管短期风险加剧，拉长视野来看，其实中期选举对于最终的收益影响非常有限。你也能从图中看出来，10月过后，美股收益率往往会大幅回升，市场又会重新恢复上行，这也是风险释放后的必然结果。而我们这一次或许释放的幅度还会更大一些。为什么这么说呢？下图是 Polymarket 显示的两党胜率。数据显示，民主党大概率会控制众议院，胜率在 84%， 这个确定性还比较高。而另一边的参议院目前还比较焦灼，共和党以 57% 的胜率暂时领先。如果说最终真的是参众两院相互制衡的这个结局，其实是市场最喜欢看到的情况。因为市场最怕的就是政策重锤，而制衡的国会则可以有效地缓解这一问题，所以通常这也会带来更好的股价表现。整体来看，中期选举的风险现在我认为确实是被投资者低估了。未来短期内的政策风险是我们投资者最需要谨慎的股市风险。但拉长视野来看，10月后股价通常都会释放，风险注定是短期的，对于整体美股的影响相对有限，反而有可能会带来一波较强的风险释放涨幅。过去1年，美国经济一直不温不火。对于股市而言，它的影响就像是一个背景板，没有促进，也没有威胁。但这种情况恐怕即将要发生改变了，而核心原因就在于消费。下图是最新的美银消费报告总结的消费增长。可以看到，过去这半年，美国人的消费在持续强劲的增长。而且要知道，这个增长可不是因为油价涨了，花钱花的才多。剔除了油价的消费同样在持续增长，现在已经来到了3年来的最高水平。实话讲，看到这组数据，我多少还是有些震惊的。毕竟油价的涨幅巨大，理论上讲一定会挤压美国人的可支配资金。然而消费非但没有收缩，反而在持续的加速，可见美国人的消费韧性非常之强。那为什么消费会如此强劲呢？其实之前咱也分析过，核心原因就在于高收入人群的消费带动。从下图中我们可以看出，美国高收入人群的工资增速要远高于中等收入和低收入人群。而另一方面，股市带来的财富效应在过去这2年也给富人们带来了极强的消费动能。从下图中可以看出，过去2年投资股市的人财富在快速增长，而没有投资股市的人其实财富是在一直下降的。这就是典型的 K 型经济，富人更富，穷人更穷，但经济却由富人的消费来主导。你可以说这种状态并不健康，但这次油价的上涨相当于是一次压力测试，它证明了美国人整体的消费动能可不是假的，而是真的很强。事实上，如果我们对于美联储的分析成立，在通胀可控、就业又稳定的这个状况下，其实利率走入下行区间就是一个早晚的事情。这也意味着未来美国经济整体还有进一步复苏的可能，而股市又是提前于经济反应的，所以我认为往后看，美国经济的复苏很可能会给市场带来意想不到的增长动能，这尤其对于相关非必需消费品板块是一个利好。到这儿，咱就基本上已经对于美股所有最为关键的宏观因子都做了分析。简单总结一下，通胀的情况下行趋势非常明显，即便就是不加息，它也会持续下滑。在美联储政策上，现在的加息预期很可能过高了，在通胀可控的背景下，大概率是不加息。即便就是加息，也是极短期的，长期利率下降依旧是大势所趋。中期选举会加剧短期美股的波动，带来一定的政策风险，但拉长到半年这个维度，一旦两党制衡的情况出现，影响反而会是积极的。最后，美国经济在消费的带动下，有望在下半年给市场带来新的增长动能。所以从整体宏观层面上看，下半年的美股是风险与机遇并存，风险主要集中在极短期，而到了4季度则基本上都是大利好。这是宏观上的一个大背景，至少能够让咱下半年的投资更加安心。不过我也非常不建议大家去选择择时，可能有人觉得短期不看好，那别投了，等4季度好了再回来买。这种做法其实非常危险，因为我们永远无法精准的预判时间点。更好的办法是短期内做好应对风险的准备，别被淘汰出局，然后择机入手优质公司，为接下来的风险释放提前做准备。
现在投资美股最为关键的变量，毫无疑问就是 AI。如果你错过 AI， 在当今市场上几乎找不到任何其他机会。而在 AI 产业内，如果你没有押中对的赛道，也很可能无法赚钱。现在的资金几乎全部都拥挤在狭窄的 AI 相关领域，这也使得我们投资者必须要了解 AI 的发展，才能更好地应对当前美股的市场环境。那么，当前的 AI 交易逻辑究竟是怎样的呢？我将其总结为一个词：存量逻辑。与之相对应的就是增量逻辑。在增量逻辑下，理论上讲，应该就是越来越多的人应用 AI，AI native 公司就越来越赚钱，而 AI native 企业赚了钱，再投入更多到中间的云厂商购买更多的 token， 中间的云厂商有钱了，再投入更多到基础层的半导体和相关产业去建设数据中心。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增量逻辑下的市场。但过去这大半年，我们看到的市场逻辑很明显不是这样的。下游的需求确实在增加，但是增量全部都被两家大模型 OpenAI 和 Anthropic 自己给拢住了，别人都没捞着。中间的云厂商虽然也有长协和收入分成，但是占比较低，主要还是靠固定的价格租赁，所以说他们收入端增量有限，但是在成本端却面临着半导体的不断涨价，相当于是两头被堵。而上游的基础层半导体企业们也不是高枕无忧，他们则全指着几家大科技的资本性开支活着。虽然现在资本性开支还在增加，但是收入端没有增量的云厂商也不可能无限的增加投入，这让半导体企业的增量始终收在一个狭窄的袋子当中。在这样一个背景下，大家纷纷开始争夺资源，从 GPU 到自研芯片 ASIC， 从电到光，从 CPU 到存储，市场焦点一直在变，谁瓶颈大，谁抢占的资源就多，而其他人则是被争抢资源的那个，反而就成了受害者。所以你看，整个 AI 产业链本质上就是一个资源争夺的过程，而这就是典型的存量逻辑。实话讲，在这种逻辑下的市场，客观的讲，确实就是很难投资。如果是增量逻辑，那你好我好，错过了一个机会还有别的机会。但在存量逻辑下，好的机会同一时间就只有一个，而且一直在变。关键是在一个资源争抢的游戏当中，如果你错过了好的，那么剩下的就都是差的，就是被争抢资源的那个，那么投资难度自然就非常高。而很不幸的是，过去这大半年，这就是美股最主要的交易逻辑。所以我们才看到当前市场下，一边是极其狂热的市场情绪，另一边则又充斥着焦虑和紧张。不过在我看来，这不过是 AI 发展的一个阶段性表现而已。我认为 AI 注定是会回归到增量逻辑中去的，我对此坚信不疑。AI 本质上是一次生产力革命，即便就是不创造新的产业，但是现有产业的生产力效率提升就足以带来巨大的价值增量。更何况未来 AI 一定会带来大量全新的产业出现，在这个增量市场下，整条产业链就都会受益。现在这种卡脖子找瓶颈的投资逻辑注定会发生改变，而在我看来，这个改变已经离我们很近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已经看到了 Agentic AI 在应用层面上的落地，现在所有人都在尝试，也已经在局部验证了它变现的效果，比如说 coding， 而所有人也都在寻找下一个变现方向。我相信这种情况下，应用层的大规模落地已经是一触即发了。一旦下游的闸门打开，无论是应用层的 AI native 公司，还是中间商、云计算，都能看到明确的回报。那么自然整条 AI 产业链就都会回归到增量逻辑中去。具体是什么时间点我并不清楚，但下半年很可能就是这个转变的节点。作为一名长期投资者，其实我并不 care 这种短期的存量逻辑下带来的问题。现在这种找瓶颈的投资逻辑不过就是一个短期的现象，注定会被淘汰。咱投资者也大可不必跟着市场的逻辑去左右摇摆。在我看来，把握住那些能穿越周期的好公司，才是最简单、最有效的投资 AI 的手段。而方法也并不难，就是去找整个产业链中护城河最深、技术壁垒最强、可替代性最弱、管理层最为优质的企业。他们则是最有可能在增量逻辑下长期分享 AI 红利的公司。在美特 Pro 中，我就覆盖了大量这样的企业。我对他们的业务、技术、财报、估值、风险等多个方面都会做详细的研究。
并且我会持续跟踪其后续的变化，并做出及时的提醒。感兴趣的看官可以从中找到自己愿意进一步研究的股票。如果说个股层面我们还无法判断增量逻辑的拐点的话，那么宏观层面上则就比较好判断了。因为 AI as a 整体对于当前的美股一定是一个增量。下图是 FactSet 统计的未来6个季度的企业盈利的增速预期。可以看到26年的 Q3 和 Q4 的企业盈利都有明显的提升，而且增速均在 20% 以上，远高于历史平均的 12%。这很显然就是来自于 AI 应用的促进。也就是说，即便我们不去押注 AI 个股，单独是 AI 技术给整个美股上市公司带来的盈利增长，也足够给美股带来不俗的增长动能。前面咱讲的都是下半年 AI 所带来的机会，那接下来咱也得聊聊 AI 能给市场带来的风险。而这个最大的风险，在我看来就在于大科技资本性支出的放缓。即便说我认为最终 AI 会回归到增量逻辑中，但是不可否认的是，现在的市场就依然在存量逻辑下进行交易。现在 AI 产业链中最受益的领域，毫无疑问就是技术层的半导体公司们。你像上半年半导体 ETF SMH 在半年的时间内一度股价接近翻倍，而也正是半导体企业的大涨带动了整个大盘屡创新高。可我们上面说了，半导体的增量几乎全部要仰仗于几家大科技的资本性开支，一旦资本性开支放缓，那么整个半导体的交易逻辑就彻底被扭转了。现在半导体好，是因为这几家大科技还抢着给钱，今天不买，明天恐怕就买不起了。像存储芯片 HBM 半年内价格能翻个4-5倍，就是这么个原因。但一旦说资本性开支开始放缓，价格通胀的这个逻辑就会转变成价格通缩，那么之前涨得最凶的那些企业反而会受影响最大。这也是我认为现在所有 AI 技术层投资者都需要留意的一个风险。不过虽然说资本性开支放缓对于半导体不好，但是对于这些大科技们或许反而能带来股价的上涨。毕竟他们现在股价最大的压力就来自于资本性开支的回报率不足，而一旦资本性开支放缓了，那么风险的释放反而对他们来说是个利好。这便是典型的在存量逻辑下资源重新分配的一种表现。那么最关键的问题来了，大科技们究竟会不会放缓资本性开支呢？实话讲，关于这个问题，我们团队内部做了激烈的讨论，但是还是没有一个答案。大科技们有充分的不放缓的理由，毕竟 AI 需求注定是极高的，也注定能够看到回报，只不过是时间问题。而另一方面，当下的这些大科技又可以说是腹背受敌，一边收入进不来，另一边成本还在不断增加，压力也不容小觑。短期和长期的拉扯，让任何一种结果都能说得通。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强行预测的代价是非常高昂的。一个理智的选择就是不要单压一边，两侧都配置一些可以穿越周期的好公司，等待增量逻辑的最终到来。另一个办法就是直接买 QQQ， 这个自筛选系统自然会帮助你压中那些最好的公司。而如果说我还没有投资相关的领域，我认为现在反而是最好的布局时间点。在存量逻辑向增量逻辑转变的这个前夜，注定会有大量的优质企业因为短期争夺资源的这个逻辑而被市场错杀。他们估值合理，又在 AI 时代有着极强的上涨空间，我们就可以趁机把握投资机会。像当前的大科技们，在我看来就是典型的这类企业。我在美投 Pro 的最新内部直播中也分享了这么一套如何去寻找这类企业的方法，感兴趣的看官可以一步查看。好了，到这里下半年的美股前瞻就全部都跟各位看官分析完了。最后咱再简单做个总结。在宏观市场层面，下半年是风险与机遇并存，风险主要在极短期的政策风险上，而拉长视野，不仅风险会消化，更多的利好也会在年底前释放。而在 AI 方面， AI 对于美股整体的企业盈利会在下半年有较大幅度的提升，所以整体市场依旧有较大的增长动能。而增量逻辑的一触即发，也将给市场的宽度带来改善，会给投资者带来更多的机会，不会再像上半年这样出现狭窄的上涨行情。而在短期，我们依旧是在存量逻辑下交易，当前最大的变量就在于资本性开支是否会发生放缓。现在我们无法做出明确的判断，投资者必须要提前做好应对变化的准备。
整体来看，我个人对于美股下半年的表现是非常积极的。要知道，当前美股的估值也并不算太贵，放到过去5年也只处于一个中等水平。今年的估值甚至还是一直在下降的，再加上下半年的盈利还有 20% 以上的增长动能，所以我仍然维持标普500年底8200点的这个预期不变。这是我在3个月前定下的目标位，现在依旧没有发生任何变化。我们说下半年的美股机会会很多，而且爆发力也会很强。如果说你在上半年错失了那些狭窄领域的大涨，别灰心，了解了今天咱分析的这些逻辑，相信下半年你还能找到更好的投资机会。在下周一更新的 Metal Pro 视频中，我也会给出我在研究中看到的具体的那些收益板块，以及我个人在下半年的美股投资布局。感兴趣的看官欢迎订阅 Metal Pro， 新用户前7天免费试用，快来体验一下吧。如果你喜欢美投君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和转发哦，谢谢大家。